今天阳光明媚，万里无云，所以呢，我要钓个鱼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坐等贪心的傻子上钩。啊，谁还我呀？什么情况？啊，哎，兄弟，你在这干啥呢？嘘，别说话，我在钓鱼呢。哇，还是个小姐姐哦，这声音，爱了爱了。哎，那小姐姐，你在钓谁啊？钓谁？哎，不对呀，你是谁啊？你在哪儿呢？你怎么能看到我呢？我呀，你可以叫我神仙哥哥，我开隐身了，我就在你旁边呢。嗯，没看到啊。我都说了我是神仙啊，我隐身了，你看不到我很正常呀。小姐姐，你是不是穿的一身小恐龙衣服？对呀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哎呀，别往后看了，我就在你身边。真的，你是不是拿了一把 M4， 然后还带了一把 S12K 大喷，对不对？哇，小哥哥，你真的能看到我呀？小哥哥，小哥哥，求放过，求放过。放过你也可以，嘿呀嘿呀，不过要看你表现咯。啊，看我表现？你这个坏人想干嘛啊？现在呢，把枪扔下来，给哥哥跳个舞。啊，好好好。那个，我给你跳个舞哈。这舞蹈也不太好看呀，小姐姐，要不再唱首歌吧？唱歌？但是我五音不全呀。好吧，小哥哥，你可听好了啊。Lady Go。长得帅，活得久，长得丑，老得快。今天遇到一个神仙哥哥，人傻又可爱。长得帅，活得久，长得丑，老得快。今天遇到一个神仙哥哥，人傻又可爱。今天遇到一个神仙哥哥，人帅又可爱。小哥哥，看在我这么听话的份上，你就现个身让我瞧瞧呗。好吧，那小改改，抬头往上看。我去，原来你在这里呀，小哥哥。对呀，小姐姐有没有被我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的容貌所折服呢？你看你都流口水了哦。哎呀，这都被你发现了，人家好害羞了。呸，渣男，让你欺负我，还在这跟我装神仙，叫你装，叫你装。哇哦，竟然连凶起来都可以那么可爱。哇，我感觉我又恋爱了呢，妈妈。还没完了是吧？看我不拍你。哎呦我的妈。欢乐吃鸡，欢乐有你。告诉你个小秘密，关注我的小伙伴都上战神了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欢迎陌生人，你知道什么叫做花锁顺朋友？别爱我，没结果，除非你的花手哦，不，除非你的顺盆和花手都能比过我。哎，兄弟，决赛圈就剩我们两个了，我有些话想对你说。茫茫人海中相遇即是缘分，我也没想到你会因此而关注我。既然选择关注我，那就是我的粉丝。那么好，兄弟，吃鸡愉快，我就先走了。我在这里祝你玩游戏把把吃鸡，最后再认识一下吧。我是向北，你的顺盆男孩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欢迎陌生人，你知道什么叫做花锁顺朋友？别爱我，没结果，除非你的花手哦，不，除非你的顺盆和花手都能比过我。
哎，兄弟，决赛圈就剩我们两个了啊！我有一些话想对你说。茫茫人海中相遇即是缘分，我也没想到你会因此而关注我。既然选择关注我，那就是我的粉丝。那么好，兄弟，吃鸡愉快，我就先走了。我在这里祝你玩游戏把把吃鸡。最后再认识一下吧，我是向北，你的顺盆男孩。拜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夏夏，我来了。陆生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带你吃鸡啊，来，我给你物资。陆生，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呀？其实我喜欢你，你可以做我女朋友吗？其实我也。兄弟们，我到底能不能成功带领黑衣军救出小姐姐呢？双击关注我，点我头像看我直播吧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